走一下，走走走。运用推力、拉力还有腰力，要当人体国旗，除了力量要够，还得要抓到平衡。加油，李红加油！还有这一招，把身体撑上单杠后，把并拢的双腿慢慢往两侧打开，这个动作号称单杠中的神技，叫做分腿二式挺身。加油！这群街头健身爱好者把公园里的单杠当成了体操设施，反手拉着单杠，只靠双脚缓慢牵引，让身体和地面平行，不止前翻，还可以后翻。谁说只能到健身房练肌肉？公园里照样能够引体向上。有热情、有心，都可以一起从事这项运动。对，就是这个就会有一点，就看。看个人的经济考量，只是地板上少了保护措施，公园单杠健身不是说做就做。有些人会想要做看起来很炫的动作，但是本身基础的体能、体力、肌力都不够，就很容易受伤。其实街头健身早在国外风靡，一个剪刀脚挂上单杠，这还不够，做出了单杠后水平姿势的时候，脖子上还挂着另外一个人，增加重量还有挑战性。边单杠健身省下了健身房的月费，旁边满满的围观人潮也让挑战极限时成就感也满点。记者魏文轩、刘世展桃园报道。